这个穿黑色衣服的男的，武汉人，高烧39度，4天，然后在我们医院看发热门诊那一刻，开药没有药，下来退卡发脾气。你看摘下口罩咳嗽呢，故意对着里面咳嗽。哇，这种事是不是应该报警呢？把小堂俺门呢，就要让风死来了，你给喊死来了，快过去让他们进来的那个，小堂俺就别那个的，不要那个哎他妈那些的。搁哪找？医院，新人民医院。等3吧。关呀你。不进医院啊？好。走。你有咳嗽，你从哪儿过来？你在哪儿呢？我老店来。哎呀，你这会儿你外地口音我都不拉你。干嘛？去过武汉？刚回来。我刚从哪儿回来，我现在去医院了。你干一下，不动，干一下，快点，干一下。你要打110吗？中不中？你打110？打110不打110可能中？对。打110不中？对。打110吧。我们所有的原料全部都是用顺丰快递、航空当天运达这种方式带回来的。72年初1就开始生产了。我们想尽一切办法，保证我们新疆地区的这个疫情能得到控制。
了，口罩都卖没了，现在你就得用这玩意儿了。了不地了，了不地了，口罩都卖不着了，尿不湿都用上了，尿不湿，哎呦，了不地了。